们不让老板回家了。公司不就他家吗？老板说的一直把公司当家，从来不抵触加班，让我们向他学习。这小涛听了，昨晚就把老板锁办公室里了。这都他家了，还回什么家？看好了啊，别让老板离家出走了。你们这是帮老板搬家吗？搬公司去，他都把公司当家了，原来的家他也不用回了。走，你这又是干什么？老板家说也得挪到公司去，要不然这个家怎么能名副其实呢？我们这去哪儿？送你们去那边跟老板团聚。老人小孩先走。我怎么看着像流放呢？家具都给他搬过去了，亲属也给他带过去了，把老板连根拔起了，你这才像家的样子，团圆吗？冬天了家里有静电啊！那就先别搬了，正好借老板家澡堂洗个澡。我觉得至少得这种程度才能算把公司当家。老板，为了给你家的感觉，我把你9组都带过来了，你看还缺啥？老板说啥了？我听着好像有谁妈的事儿，可能是想妈妈了。把他妈也接了。你说你们公司员工不用干活了？不是不干，是不用自己干。老板看隔壁公司业绩好，也让我们搞点动静，把业绩提上去。这还说完不成，只要把我们给优化了。强者从不抱怨大环境，我们直接找隔壁公司做代理，当个中间商，公司多掏点钱就是了。别人做中间商赚差价，你们做中间商怎么还贴钱？那老板说只看结果不看过程，格局放大，那公司掏点钱咋了？以前累还没业绩，整天汗流浃背的，现在找隔壁公司做代理，效率可高了。你们老板不是让大家搞点动作吗？你们做啥了？我们搞了，我们点的必胜客下午茶犒劳员工吗？提升员工的幸福感。以前办公室可安静了，现在动静可大了。硬控我们下午茶10天，而且边吃还能边调研市场，学习学习，一举两得。这费用谁出？公司出啊，我们为公司调研，那肯定公司出，对吧？我们几个人都吃撑了。你们这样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这是隔壁公司员工，你跟他说说你们公司业绩好的秘诀。我们公司给的高。你看，1分钱1分货，他给我们的工资就只能干这点活，就得切实让老板知道，便宜没好货。那老板交代的事儿不都落地了吗？就别要求那么多了呗。啊，你把来公司就跟吃必胜客的视频发网去，搞点大动静，这样他们一看全来咱公司。你们又贴钱雇人，又点下午茶的，公司挣的还没支出的多吧？完成 KPI 就行了。那给老板找代理商干，就跟找外遇一样，听话懂事，效率高，还不发脾气，就是有点烧钱。老板满意就行呗。作为老板，你怎么看？我也是第一次知道，原来完成 KPI 也是会亏损的。这下午茶都是我掏的钱，以后就必胜客买1送1了，亏的少一点。老板，同事们商量一下，让你去隔壁公司学学怎么当老板。好啊。同事怎么站着办公？他们瞪着小涛拿去抵账了。抵账？我每个月发工资都被扣，那我拿公司东西抵消有什么不对呀？公司扣的越多，我拿的东西越贵。你这样经过公司同意了吗？他扣我工资也没经过我同意。上个月我俩电脑让他拿走了，这个月他们椅子让他拿走了。我们现在一来办公室，我俩用本和笔办公吗？他们站着办公，他们已经这么站1个月了。那楼下保安更惨，对讲机都让拿走了。你这么做没考虑一下同事的感受吗？那是公司该考虑的事情。那公司敢扣我就敢拿，扣得多我就拿电脑家电，扣得少我就搬桌椅板凳。要是凑零头，我就上厕所薅卫生纸。小涛，这个月还行啊，就扣800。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。他就扣了你800，拿这么贵的不好吧？这电视卖了到我手里也就值800块钱。那甲方是公司，乙方是二手市场，我属于中间商。我快到了，你回去吧。他这么跟你说的？完了，电视也没了。你说他跟公司的个人恩怨也不能影响到我们吧？是我们啥都没了，我们咋办公啊？你这样下去，我们也没法干了。好哥拼个桌，你啥没了？红味没。就没想过通过努力工作避免被扣工资的现象吗？没用，几万的单子谈成了，到我手里就几百块，那都是中间商赚差价，还不如让他们扣我工资，扣完了我才从公司里拿东西抵账。他们扣的越多，我越兴奋。你还挺有商业头脑的。作为老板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创业这条路不太适合我，我准备上智联招聘找个班上。你们怎么站着办公？那站着能让我们时刻保持清醒，不然犯困影响我们工作效率。最近公司效益不好，老板让我们走出舒适圈。小涛站起来了，说坐着办公太舒适了，影响效率，就建议我们站着办公。我们现在一站站1天，腿都不带打弯的。那我实话实说呀，你坐着就是效率低呀，我不也是为了公司着想吗？你干啥呢？站累了，坐会儿。你坐你妈呀！罚款50，我给你记上。你看着没？多可恨呢！现在把椅子全给我们撤了，谁坐谁罚款，跟我站的腿都硬了。你这他妈不祸人吗？一直站着挺累的，你就没替同事们考虑一下吗？我考虑了呀，虽然办公是站着的，但是上厕所不就蹲着了吗？你又能拉又能休息，这不就劳逸结合了吗？你等会儿，你上厕所把你午饭带上，你在里面一块解决了，你出来吃耽误工作时间。
让同事去厕所吃饭不好吧？你进出同步嘛，你该拉拉该吃吃呗。两头离那么远，井水不犯河水的，还能节省时间。同事们现在边上厕所边吃饭，上下两头忙活，这节省工作时间吗？现在给我们同事恶心，中午都不敢吃饭了。哎，我刚去厕所吃饭，手不叫考虑到。意见挺大的。这强者从不抱怨大环境，他们就是舒适太久了，我必须给他们改好。我觉得每个月都能领到底薪，让很多不思进取的同事变成了混吃等死的废物。为了激发大家潜力，走出舒适圈，我决定向老板提议取消底薪，少劳少得，你不干就没饭吃。那要是多干了呢？多干是应该的。哎，你出来了，你出来，你别这么干啥呀？赖上你，不是你老公，来，能干啥？老板过生日，那同事们请老板吃饭，结果他们快吃完了才叫我。那我一去，老板让同事全喝醉了，就站那个服务员在那儿等我结账，那太欺负人了。那都是同事帮着付个钱，咋的了？那我们也确实是喝醉了，断片了，没什么意识了，你咋付钱呢？他放屁！那我一结完账，他们全拍拍屁股站起来了。那李闯临走的时候还提了2瓶茅台，还是飞天的，还说回去做酱香拿铁。那醒酒的醒这么快吗？确实太快了点。啊！我说我今早醒了，这桌子上怎么多2瓶茅台呢？我还寻思谁送礼了呢。我断片了，我确实不知道啊。你过分了啊！老板多贵呀，俺们几个才拿1瓶。那我爸也爱喝，我也不能忘了他呀。他和他大爸用我的钱孝敬他父母，要不要点钱？他怎么这么孝顺啊？反正这钱我不掏，你让他们赶紧把钱还给我。这老板过个生日，他怎么还斤斤计较上了呢？那我们这不也是替他考虑吗？平时老板就不待见他，这不行，特意给他留个表现的机会吗？也让老板看到他的闪光点吗？那也不能删我钱包啊！我昨天刚发完工资，今天就给我闪没了。我是付完账，现在分币不剩，我以后可怎么生活？他们就是看老板喝醉了没人结账才叫我来的。你们是故意不叫他的吗？刚开始确实是忘了，后来不也想起来了吗？后来是怎么突然想起来的？老板当时喝多了，看前台有条狗跟小涛挺像的，那还对着那狗说：“小涛你怎么来了？”这不我们就把他叫来了吗？大家确实是喝多了。老板都以为我空着手去的。你也别太难过，至少你掏的钱，老板知道了会对你刮目相看。那我得跟老板说说，我的钱不能白花。老板，昨天的饭钱不是 AA 的吗？你把钱转给大家就行了。不是老板，那饭钱是我结的，你昨天喝醉了没看见。我以前一直以为你只是好吃懒做，没想到你还撒谎。给你当员工是真倒霉呀！公司大扫除，跟同事们一块出来倒垃圾，他们走的时候没叫我，把我跟垃圾一块扔垃圾站了。我们忘了，那平时搁公司人缘就差，还没啥存在感。那走的时候没人叫他了，赖谁呀？他往那一站，跟垃圾都顺色了。再说那老板也说了，让我们把公司没用的东西都扔了。那也不能把我扔垃圾站呀，这还是无人的，这好几十公里荒郊野岭的，连个车都打不着，那还得一流浪的大哥以为我要跟他抢地盘，都要揍我，太气人了。你先不要太激动。我怎么不激动？现在全公司都在传公司大扫除，把我扫出来了，我不要面子吗？老板没发现公司少个人吗？没有啊，老板还说这次大扫除比较彻底，还挺成功的，让我们继续好好保持现状。这里八面漏风的，还挺危险的，要不我们接你回去吧？不用，我现在颜面扫地了，你让他们亲自来道歉接我，不然我就不回去了。你晚上怎么办？我在垃圾堆里捡了个帐篷，还有口破锅，食材也不少，晚上应该饿不着。哎，别动，那是我家，不是垃圾。这好几十公里还没等我们过去呢，天就黑了。你就让他搁那对付一晚上呗。再说你给这些零食给他带过去，够他对付的了。我不接受他们的施舍。要不我给你买点吃的吧，看你怪可怜的。你人还怪好嘞。吃点水果吧。够了吧？你要喜欢吃酸的，我看里边还有杏，都是微瑕。还有零食，挺丰盛的啊。反正你饿不着就行呗，这都已经大晚上了，你这实在不行，明天早上给他接着就完了呗。等会儿。闯个人刚才又来了一辆垃圾车，你看也不看就往后倒，这往我帐篷里倒垃圾，这把我埋住了，你们快来救我呗！他开车拉我们出差，开半天最后告我们走反了，开海里来了，车抛锚了，给我们全扣这儿了。你是什么时候发现开反的？当时顺着导航走到头没有路了，到海边光剩一片蓝了才知道的。导航开反了啊！实际上应该这么走，我还纳闷呢，怎么越开离终点越远呢？他脑袋跟屁股也长反了，那走反了都是告诉一声啊！这一路上又沙子又泥的，坑坑洼洼，跟巴音布鲁克似的。既然发现走反了，为什么不早说呢？那身后那么多同事看着呢，还有女同事，那开半道说走反了，不让人笑话吗？硬着头皮开呗。那开反了应该提醒一下同事的。我提醒了，我一直单曲循环反方向的钟，他们听不明白赖谁。既然是你的错，应该去帮帮他们。路上人生地不熟，你们就没提醒一下他？我怎么没提醒？
一到路口我就看他，他就搁那点头。我问他没走错吧，他就搁那摇头。这都干到海边了，再往前干到干海里个屁的，他还搁那点头，跟个傻似的。啊？他们问我了，那我在切歌呀，我这耳机单侧摇头就能切歌，点头摇头就能接挂电话，是他们自己误会的。当时听歌听入迷了，也没注意到他们问我。他能听见，他不告诉我们一声。这好东西我给他用都白瞎。窗杆，你不用推了，不用推了，我都联系老板同事来救咱们了。小涛，你给我发的定位咋回事？我们开车进来让海水爆了。忘告诉他别开进来了。完了，海底捞了。啥海底捞？辛苦干1个月了，最后公司给我们发了张彩票。为了节省公司成本，我向老板提出了用彩票代替工资的方法，既给了报酬，又给了惊喜，每天都有发大财的机会。要你不心动吗？我们心都死了。他上个月销冠，辛苦干了1个月，一开奖天塌了，到手2块钱。我坐公交车去兑的奖，回来一算还亏了1块。咋的？找个正常公司的班上。自己手气不好赖谁呀？而且公司标语都写了，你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但可能是指甲盖刮来的。那新闻上不经常有中几百万的？我这保险怎么没交？中奖了自己交。那我也没中啊。没中还要啥保险？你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先吃上饭。去。入职的时候跟我们说，只要努力干，工资上不封顶，是不是？当时这么说的。我们还挺高兴的，忘问保底了。但是很公平呀，那公司有完善的发彩票制度，谈成客户可以发一张刮刮乐，你销冠就更牛逼了，可以自选彩票号码，偷着乐。你有没有想过彩票发财概率挺低的？那你上班打工发财概率就高吗？操！他还说是风凉话了。同事们现在一看见他，拳头都转起来了。对呀，我们都快气死了。别昏了，给你们整瓶尖叫喝喝。来，发工资了，又彩票啊！晚上盯着点电视，别耽误开展。我中了2000。哦，这是你在公司挣的，算你的业绩。明天找财务再领2张彩票。彩票当工资绝对可以颠覆以往的发工资方式，危机与机遇并存，这不正是职场的现状吗？老板高明，不过我还是担心，万一有同事真中了大奖怎么办？开完奖再发呗。哎，我上班累了，就想去厕所歇一会儿，结果同事们不乐意了。他打完卡不先去工位，直接往厕所跑，一待就是1上午，跟养生似的，啥活都不干。那每个人体质不一样啊，我天生就是卸货慢，我有啥办法？再说了，干拉多没意思。我通常都是玩着手机蹲坑，所以时间久了一点，那他们太小心眼了。那哪是久一点啊？从早上拉到下午没见他出来过，别说蹲坑了，就算长了算一遍也用不了那么长时间。他不嫌累吗？那再累能有工作累吗？他们坐着那也是牛马，我就算蹲着也是自由的。可是这里味道不好啊。哪不好了？这是自由的味道。他自由了，啥也不用操心了，工作全让我们干了。你看我这加班加的头发大把的掉，他在厕所养生养的头发都那么密，上厕所把良心拉出去了。我也没有不操心呀，那而且做人要灵活。你让他出来吃饭吧，到饭点儿。不用出去啊，那点个外卖就地解决就行，进出同步还省时间。3号可能外卖？给我。你能吃下去吗？能啊，特意点的臭豆腐冲味儿。他要这样我们也不干了，我们也是蹲坑摸鱼。他们来行，但是别抢我的坑，我护食。看门，我上厕所。你就我的，我上厕所。这拉我身上了。说好了，同事们一起去见客户，结果这小子背着我们提前1天自己去了，把客户截胡了。那职场就是这样啊，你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遭殃，要把自己当成一只恶狗，客户就是肥肉，闻见味儿了就得往上扑。我听说过狼道，也没听说过有狗道啊。你们为什么不早去呢？我们在那研究方案呢，我不寻思这样更有把握一点吗？没想到让他给把握住了。他还好意思说呢？那客户看了方案，把我一顿骂，就直接谈崩了。我们方案没问题啊，是他自己非要管客户要高价，行情5万的价，他直接给开10万。那客户跟小涛说：“你是不是来消遣撒价？”差点都快动手了。我故意的，这叫欲擒故纵，都兵法，他们不懂。你等着吧，这客户肯定还来找我。你看，客户打回来了。你把李爽的联系方式给我，我跟他聊聊。我是找你的，你拿着方案再去呗。你是狗吧？啊，方案让你霍霍了，我们再做一个。这马上5一了，大家都不在一个地方，需要的资料又多，你这传个文件，文件大了那咋传呀？那传个图片还容易被压缩模糊，咋做呀？有问题就解决问题啊！分工也没我呀，我干啥？你干啥？你干着急呗。你等着。哎呦我操！你不怕小涛又把客户搅黄吗？不怕，我相信客户的眼光。张总，你管管你家狗啊，又来烦我了。